三哥啊，你来喝酒吃点啊？你怎么会来的？三哥啊，一定是在家务底下一起，不要和他计较。来，喝一杯黄色山酒解解闷。三哥，我有话问你，三哥，昨天我讲，如果我到8年的老板，不知意味在何处？那卖烟的老板啊，就在瓦青桥下面。瓦青桥下面。哎呀，好你，好你！言之无人不花香，没头前啊，再红妆。好事，好事，老板。公子，这方70年代，名叫桃花人，是我家的传家之宝啊！老板，我没下了。这年代无需这么多钱。老板，除非万不得已，你岂肯将传家之宝出卖？这银子你拿回去做急用吧。多谢公子。公子，老板，这多年是老年公为此事精雕而成。倘若在每年3月初3到金华湖对面的桃花潭，用桃花水洗脸，书写流畅，目睛闪闪发光啊！3月初3啊！到郊外去打听。咦，昨天不是讲好了今天一同回娘家的吗？哎呀，我倒忘了，你是一同回去吧？不，今日不必忘了，我弟弟的李延庆少宗李公公，他在万岁面前讲话是很有作用。弟弟有意让你做官，你可在席间为他的4些日讨得李公公的欢心，他我到万岁面前保荐你做大官哟。什么李公公、张公公的，为啥要做官？用得到他来保荐吗？我的事难道是可以随便随了送神的吗？不要忘了，你我都是豪门世家，倘让你守王道不是丞相，我昔日两人怎会家到你王家？你不经事多，我为专娘家都不怜悯，今日你是非去不可。好了好了，你的话我都听你了。官人，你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大清皇帝规定，每年3月初3，大官贵人都要到民间去与民同乐。你不是要我那种事做吗？那么你要我违抗圣上的旨意吗？这不是，你不能这你哎呀，万好一个小小的年代有什么了不起？我这个年代乃是西施珍宝，欺人娘的谁也若谁。西施珍宝，我当能中郎之女，还不及一个年代。
就知道鸡头先事，从来也没有正言，亏我一下。你真不讲道理！官人，官人！见到花旦呢？公子，吉明，好，走的公娘，你从哪里来的？到我们稻花村来做什么？哎，你来做什么？快说呀！记着，你不说，我们也猜得出来。啊，你是武艺行中人，武艺见得，你这一身打扮，我们一看便知。姑娘叫什么名字？我要你猜看。猜？好，这个是猜。那么你听啊，名字就在池上台，叫声公子是非猜。桃花妹是玩笑菜，叶落满枝手上美。名叫打耶！哎呀，猜中了！公子你真聪明。哪里？比起你们的味道，一姑娘可真差远了。那当然。我们道一弟弟聪明来嘛，当然这里谁人不知啊？哎，万里姑娘现在写的一首漂亮的诗，真的。你要不信，看，这是道一弟弟送我的手帕。哎呀，公子你看，这里看了，你们真是的。你看真好，道一人红花，无风是懊恼。长风景无言，华光平安家。好词，写得好，你们不要胡说八道了，谁不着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对了，到底怎么样？你们胡说八道了。
娘，这个，大姐姑娘，想不到你能做这么好的事，还能行一生的好事啊！公子取笑了，出牙毒牙而已。大爷，大爷，从小快说吧，这是你与名师之意啊！你的字是在教你的，跟家务说呀，领章子，家务暴露次数，曾经官至有名，正乃官当户啊，互相亲的，难以而立，怎能弃官反休啊？多的姑娘，公子，你现在一身好日，难非不灵之交啊？可娘的如此大的决定，我们得用礼来推辞。这喜事啊，虽要端公之事，要分，不要争，只要紧张要空啊。那我也找你娘子先快来。万千功夫，将我岂不费连死的时候，假如用悲催的，都未能吹得动啊！领真大人子，并叫王羲之，那么你不叫王仙子？王仙子啊，你就是王仙子？就问王仙子公子，乃当代出身王羲之的儿子，说话与己无其名，被人并称而王。姑娘讲了，公子，你可谁想我这么多年吗？那当然了。那先生在来，请在弟子一把。起来。
桃花年。大爷，你怎么知道这是桃花年？这桃花年乃是我在家之宝，不信这年代背面还有两件事呢。燕子满身的花香，那头前啊在怀上，那明年的老本事是我的母亲。那你们为什么要将这传家之宝出来呢？母亲气怪返乡以后，家道中落，特别是母亲去世以后，正讨家财多少，所以我想起来了，你们家还有一个妹妹叫道根，你怎么会知道的？我那天在酒店里耳听人讲起的。那道根的姐姐生得聪明美貌，想不到真是你的一姑娘。你的年还没有洗呢，我去帮你洗年。让我来。反正你话我习惯了，还是我去洗吧。当心些，当心。公子，姑娘，今年你帮我洗，那明年你我再出来，这以后谁来帮我洗你？这老爷姐姐，老爷姐姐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老爷姐姐，不好了！弟弟和你妹妹在家熬得痛苦呢。家中出了什么事了？我好像听出什么冲喜消灾啊！我不要去冲喜消灾，我不要去落家。什么冲喜消灾？这不美人把姐姐往后看里推吗？爹，那个老兵会落电会。我看也活不了多久了，姐姐本来就不愿意嫁给他，我看完全把姐姐推了。走，现在什么呀？你在这里，站住！你把他丢这里！我不听，我不听。老爷，公子，你快！公子，你快！这是什么？大地已经到城了，我们到那边去找。好。
大姐，大姐，大姐。大姐，你记真了。大姐，你可不能配，如今为辈父亲几岁，为何教育弟子？那你都没来。王仙子，我让你真天谢。鸳鸯重配。
进中国。对。少爷一言未归，速速派人去寻找。是。你是哭啦？姐姐逃出来就好了，晚上说回，这样子在侥幸逃出，我家就不得过问此事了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是我要小心，以防落家再来找麻烦呐。我们现在什么都不怕了。王羲之的公子王仙子，他很快就要来见我的，他说他要请我。什么？你要嫁给王仙子？王仙子的母亲王羲之是现代丞相王导的侄子，健康人影响呢，只是王家两家，这是当今数一数二的豪门贵族，我们与他们是门不当户不对呀。什么？你要娶一个乡村姑娘为妻，这件事非同小可，母亲那里也不为同意。三哥，我洗头毛水壶不用，母亲的位置不哦。三哥，这次我想来个生命之人作案，让母亲她猎物不得。不行不行，那个洗头毛可不是好对付的，他怎肯转把关系？快走，好，来了。好了，不是对面那个女子，就是她。小姑娘，你过来，我和你讲话。你过来吧你！夫人，怎么样了？我已经把他关得很远了。好，这件事你办得好，这领银子赏给你的。多谢夫人。王仙子啊，王仙子，你不能休还我不义。速将化成角落莲抱来讲道也带走。夫人尽管放心，这件事包在我身上。去吧。是。公子，请用茶。公子，你为我闷闷不乐，让我来猜猜看。不要胡闹了。公子，你是不是要娶一位乡村姑娘？你怎么会知道呢？他现在哪里？他被夫人关在后院。这是为什么？打等天一黑，他原来的夫家就要来人接他回去。此话当真？是母亲爱听夫人在京中官说的。岂于此理！公子，把门打开。公子，
把门打开。是。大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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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子，大爷。我到稻花村去了。稻花村去做什么呀？去看一位姑娘，名叫大爷。她一定长得很美吧？本人你一定很喜欢她。我是很欢喜她。本人不要娶她，那你又将我置于何地呢？你不得几番云雾嘈杂，叫我虚了地方。哈哈，请听，我最曾急了你，这想我堂堂从郎之女，岂能让你要许就许？你要怎么样？你要许我过来，这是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你今日必须将道爷带进府中拜当正卿，倘若道爷今晚不来，休怪我不从府命。此话当真？当然是真的，绝不戏言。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哈哈，王夫，来把道爷带出来。大爷，大爷，你都听到了，我们在找他的话，因为去北当正气。大爷，你应该高兴啊！
快传之母亲。起来，起来。我问你，你真的喜欢他？母亲，道义他不仅聪明美丽，而且心地善良，自私大义，万人心一生的好事，不信你可以当场试验。我要替儿媳做主。贤子，你过来听娘说。母亲，我与大爷心心相印，志同道合，让母亲生气了孩儿。这样吧，我看到医长得人颇清秀，必须拿他为妻吧。老人家37、47乃是平常之事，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贤子啊，你兄弟7人，唯有你继任的父亲师傅大人，况且你1000多年膝下无子。母亲，道义说乃生一个儿子，我王家师法有记有人，你那远在杭州的父亲一定会高兴啊！母亲，我知道一为妻，而不是那妻呀。何况我已经将他许了，这是他44岁。不，你要替儿媳做主。别说了，讲道义来起，那是两件极美的办法。老毛虽然真心，但并无大错。平时劝你也是为你好啊。老毛啊，从今以后，你们3人要和睦相处，你要顺带道义。别姑姑，道义，明天我要为你和贤子宴请贵宾，大办喜事。我们王家那去也应该风风光光，热热闹闹。母亲，大爷，你不能醉。你能好恩心意，你能帮三梦黑子，你年相思你很快，我心中苦。见别秘密情情他是与命令公平仙子啊仙子，为什么让我遇见你？为什么让我遇见你呀？他是今
父故意说法，这为自言。他生一再离去，我既不在，为何杀门？想我一生，再不管他，即令说法。难道一生心为了我而生的幸福吗？这种事，今天是婆婆的寿诞之际，我也是请一问小心。今日生娃落家的人，本身来娃了生主，不要紧的。难得妹妹有这份孝心，不妨再带妹妹到子房去吩咐佣人们准备，客人马上就要打领啊。好的。金中国，哎。准备好。婆婆，谁不见你送点心来呀？婆婆，婆婆，你吃点心啊？吃呀。啊，真是个小人秀。大妈，他俩什么事啊？不知道，没什么。金主官，金主官，金总官到底出了什么事？韦老夫人，刚才后奶奶不知为何进了死亡的门。他刚进死亡的门，赵王爷就动了火，转起了大火。因害我及时赶到，给赵王爷上了一支香，这才摒弃了拥有大火。哎，怎么得了？道义这个小女子，上身人跑到子房里去做什么？金总官，在我的话，今日宴请，道义不准直接。是。呀，好极了，大爷，你的人真巧啊！哎呀，怎么了？啊，来，让我来听听过。哎呀，确定是个小子，不老实。一天到晚小子小子的，我就知道你有了儿子就不喜欢我了。哎，我是欢喜儿子的啊。
你走啊，你走啊！大爷，我有件事要告诉你。哦，仙子，什么事啊？大爷，明天把宣告人叫来华关的佛诞讲经，希望我让我们一同闲话。我怕你太老了，想把你累在府中，你说好不好啊？那发现也是有名的高僧，曾经吸引酒法，这千载难逢的好机会，我们怎么可以错过呢？你的孙子，没有关系的，我们可以找个安静的地方坐下来，随我们再去游玩的，还可以观赏过开子的闭目间壁画呢。不是好好的吗？仙子，什么时候我们能想着湖中之舟，便是有是在了。我们现在不为这样子湖中之舟吗？同不是一时在呀。来，我请你背上。我真担心，这小子就像江上的一片叶子，谁都没人让，否则自灾呢。傻孩子，道也不道也，不讲不用功，功不了他，革命强中。
子将来一定是为官的。对，我们王家世代为官，王家的子孙们应该为官为王啊！夫人，少夫人想得可真周到啊！想得真周到。这是西湖龙井，步步请用大。真不愧为名门千金，眼为啊眼为，这都是步步教导有方。进来倒一口好。记得导演妹妹在叫平地头上，这是故意在仙子面前撒娇。只记得仙子对他到处乱走，玩到什么员外家比试法，又为什么娘家？这个仙子啊，真是越来越不懂事了。小气是不能随便打出去的呀。既然仙子迷恋施法，导演妹妹就投机说好，暖儿应有此施法，为啥总在是？言戏言辞有理，夜里就为娘家一套，让你弟弟在皇上面前保救仙子。我们王家世代为官，仙子他兄弟七人，就说他再有才华，我一定要让他在仕途道上大展宏图。我弟弟无曾将天恩这份赏赐于你，在他们手下为官，你一定为大有作为。更何况这是皇上亲自御批的，不去真是违抗圣命。不，先
上人世，天蓝之路相不及，再不用今宵人民身旁人，无惧无愁。王仙子接旨，奉天承命，皇帝诏曰，封王仙子为福星太守，即日启程，钦此奉诏谢恩。谢主隆恩。公公，公公，请。本人母亲为王去了，为此要请你当地营帐，送你上路。是啊，我儿只有做了官，才能为国尽忠，有所作为。我怎么能够误了你的贤人？老爷，既然如此，贤子，我跟你一同穷行。我不愿一个人在无恙。傻儿子，你这样的身子，吃不消这离路的辛劳吗？我从小吃惯了苦，我不怕这里头辛劳。刚刚上任，各方面外黑分组，当地的乡绅长老都会来迎接一切，对上你适度的不理解。我不为麻烦你的，我为自己照顾好自己的，我一定要你带我到五行去。新官上任，得到小妾，很无体统。小妾？大爷，不用说，贤子，我是怕迟一点。我们再也见不到面了。大爷，不用担心，我上任以后安顿好事情，我马上会回来见你。大爷，你放心，我这辈子最爱你一个人。贤子，大爷，轻轻叮咛贤子，这8分子是我自己做的，你把他带在身边，见到他就自动见到我。道义，轻轻地重作，口作把乱说，同样郎有水，迎风托芳里。这段酸功做得太好了，我要把他接着带在身边，看到他最想起我呢。大爷，贤子，你一定要保重身子啊！
傻孩子，又不是什么生离死别，一个月以后我再来见你，好不好？夫人，夫人，怎么样？朕你的吩咐，一切都安排好了。好，明日送到一回去，一路上要多加小心，不得有错。是。去吧。都可以到了，昨晚没有来，我们先在亭子里歇会吧。姐姐，这路口真美呀！平日你回娘家，公子也在这里送你上船的吧？听说稻花村很美，这次我们可要在稻花村多写些日子。姐姐，你看，那边船来了。喂，船家，花花多我过来。来了。老聂，我等你多时了。你是何人？你怎么会认识我？老聂，你怎么会忘了？我叫罗电报。那天在荒山问地，是我帮你把人质放松的。对着你早就为郎啦！你就是那个罗电报。就在你那天晚上救了我，你家在花村，不知为何到这金王屋来拜读。我不是拜读的，我是来接你回家的。老爷，你本是罗家媳妇，罗家人，今日接你回家门，我敬老能贵，身强壮，你我能跟女者。我跟你这么多生啊！嘿，你看午夜乱弹琴，满口喷。
做的主呀。老爷，跟我回去吧。啊！此生走开！你那在官居然不清，我去衙门告你讲讲，关我内准。莫英，不要再说了。罗典宝，我是不可能跟你回去的。罗英，今天不去桃花村了。走，我们回吴阳去。老爷，老爷，道爷妹妹，这吴阳你恐怕是回去不成了。这是为什么？道爷妹妹，水流千里归大海，四方白塔叶落归根，你自小把你配古听根子谁在啊？本是王门一条根，怎可能再去桃花村？贻笑大方去自在。王门龙嘴从后去后从，你要记住你在王府中小妾低人一等，跟我回去，苍天作证，我一定会对你好的呀。快！罗典宝对你真是忠心耿耿，你们是多好的一对呀！是的，你的心也太狠多了。罗典宝，夫人，这100两银子送给你，好好的过日子。老爷爷这样多年，你要好好的陪他。是，我一定把儿子当亲生一样。老爷，我们回去吧。滚开！你那在关东大爷姐姐一根软毛，我在这里不客气。此刻大胆前地，尽管在此动者，来人，把手印叫我带走。罗典宝，夫人，我今天把道爷交给你了，他就是你们罗家的人。要是要我是你们罗家的事，与我们王家无关。夫人，请。是，夫人，我明白了。老爷，跟我回去吧，我一定会对你好的。这样。哦，罗典宝，哎，你母被我葬婚，你又被我认亲，你们罗家也太欺负人了。老爷，我跟我父母是不一样的呀。认亲以后，你就明白我的为人了。这样，跟我回去。我不去，这样，我不去。这样，哎呦，哎，老爷，这样跟我回去。哎呦，签字。大爷，从
我请你来了。老爹，老爹，我在这里等你多时了。你不在家中，不是大爷到这里来做什么？大爷姐姐死了。你讲什么呀？大爷姐姐死了。大爷死了。大爷姐姐真的死了。大爷，我已将谢大毛许了，今天于是3月初3，我看你来了，
姐姐，自从你去世以后，继父悲痛不已，对你念念难忘，自然把我误当作你。为了他对你的这份关心，也为了为你争口气，我同意让他明媒正娶，嫁一套为妻。轻轻地坐坐，苦坐坐，不要老有飞，应付破坏力。去吧。大概我去再来。第安公，夫妻问快去子吧。奉天皇帝诏曰，王先生出身名门望族，才华出众，尽心一秀，得召为东宫驸马，请赐。我不见，今天我的北堂等亲，我已娶到你的妹妹为妻。咦？就是这个小妾，知道吧？等我回去奏门圣上，等李公子证婚以后，再让他回去吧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先生，怎么也要拿大根为妻？我不做小妾，我是王仙子明媒正娶的妻子，大根。对，大根，我们以北堂等亲，我对你为大花成娶。这方事，圣上之意，岂可违抗？王家世代学皇上恩典，真是王英豪道也。母亲，子敬，这是命运的安排，你就认命吧。哼，你须得失礼。呵呵，这么多的礼仪，这么多的规矩，这么多的等着，死了一个大爷，难道又要害死一个大根不成？苍天啊，难道我们是天生走起的命吗？仙子，我是为了接姐姐争口气才嫁给你的，我绝不会做小妾。大根，大根，仙子，我到桃花村去了。